别急，等，看脸上啊，摁方向站一点，五星走开一点，看脸上正手啊，等啊，别急，好像有一个小崩啊，那个谁上好像是小崩啊，在斜上那个有看到吗？别急，等，他是滚，别急，等兄弟们等我，看摁方向正手准备3、2、1，死不了吗？那么多 DPS， 大不走要打，大不开，打前点，关敌们 ，HD 关敌们，啊 ，hold 着，大不走一点。W 走一点，这里帮进了，都来了，什么 ？OK， 去了，还有一只，好 ，W 拉了啊，W 过来，5秒，走，我5秒啊，利物浦全部人，我5秒，等一下，等，全部人看前点啊，别急，看我就行，看我，假的，没有，不要给，为什么会有清结束啊？老 K， 脸上正手准备，脸上正坦克3、2、1，脸上 ，W 走，前点准备接。蟹黄堡被吃了一波，没有人接他。接好蟹黄堡，拿一下，别一直跑啊，站在原地，拿一下。W 站一站，小心黑针棍要敲 W， 别给他敲 W 好吧？那个黑针棍也要躲一下。全部人8秒，看好 KOB 啊 ，KOB 回来一点，太深了 ，KOB 太深了 ，KOB 你别要假真的，假的，看这手，全部人看这手，准备3、2、1，现在。双刀在叠层了，进场了，双刀。打前点了，已经打了。打前点。W 走 ，W 过来，那个双刀打了。你打那个双刀吗？KOB 我跟你讲，这种团 KOB 我跟你讲，停回来 KOB 回来，你这种团你要先帮我处理单蹦的，那个单蹦进来你就给他死，好吧？除非有那个可以打的比较好的坦克。有没有看到我？真没有俄罗斯。穿火了。看我，别一直叫，看脸上坦克，准备3、2、1。W 走一点 ，W 过来一点。拿，走在这里。爪子在哪里？爪子是那个。你能定就定了，你能打就打啊！为什么你这样打不死啊？你断水离你太远了 ，KOB 再讲一次，全部人回来，摁方向打，全部摁方向现在。防了，给防了。拿一下的，没事。看坦克，全部等，接一下无心，拿好。还有那个单崩不是要有低门看吗？蟹黄堡跟那个 AHZ 一个人开低门啊，你们控点别用低门接。我再讲一次，控点别用低门去接，用手率跟你们其他的1去接。你们控点不要去用低门接，低门留给那2个单蹦，你们2个要专心看单蹦。全部人看脸上坦克，准备3等，先头看到没有？等。诅咒破防露出来，我鸟他妈的在干屌呀！露出来，等，诅咒破防有吗？看脸上啊，按方向脸上准备3、2、1。现在看到冰打了，好吧？你崩被打了，招屁！你都干屌呀！不是跟你讲过了吗？回来，双刀上来 ，Demo。OK 死了，双刀死。写字，我们那个自然要被斩，但摁那么走，先来好，前面看，他爪子进场，爪子要进场。前点 AC 打完了，爪子空了，绑脚了。AC 看脸上爪子，3、2、1脸上爪子，没打到我身上呀，你们那空灵血进来那么明显，打了前点，顶一下，全部人现在连。绑了，赶紧摁那么走，一般的前点接，蟹黄堡太远了，一般的 AC 接。一般的前点 ，KOP 你跟我叠在一起就行了，摁那不走，全部人摁那不走，看猎捕就打一波，全部人找到我。沉默了，接了，别一直喊接了，接了就喊了一次，等全部人看到我，等，来脸上空讲啊，等一下啊，别急啊，看着摁方向这个坦克，这边地板，别急，还没，要进前点准备3、2、1，断水晚了呀。W 尖刺为什么可以打那么慢呀？为什么呀 ？W 走，明明给你们打的前点要被打，前点接G8为什么不走？打了，爪子，打了就打，后排，他走了后面 ，Q 死，无心 Q 死，后防，全部人外侧走。不是，我跟你们讲，全部人回来，你们为什么坦克是往对面人群里面去拱啊？是等对面他妈的要开了，然后闪进去防啊？不是一直往里面 W， 然后对面交闪鞋啊？来看到我啊，全部人看到我，看我脸上的坦克，别急，看脸上的坦克准备。为什么你们一堆人在亮啊？先生跟无心，你们等一下，别急，等，全部人看脸上，准备3、2、1。
断水在干嘛？外死走，外死走，接。劈头，给拆了，拆火了，拆火了，拆火了。小心换崩啊，小心崩啊，换崩啊，轮到崩啊。哎，空灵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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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空。OK，没有被打，来找我8秒，8秒 ，Q B， 来一下 S， 为什么会有牵线啊？要被斩了？为什么带牵线啊？为什么带牵线啊？全部人 W 拉多，全部人把牵线换掉。你换牵，你更要牵线。你如果是奶球，你不就不会死了吗 ？W 走，奶妈去换，前点回来。看好前点，奶妈去换啊！你们奶妈牵线的别进战斗啊！NE全部人前点，安分的前点准备等，别谈了，等。冰波真不是冰波真那么容易打吗？真的吗？AC 呢？哎，全部人看到我有虚弱甲，别急，脸上坦克准备3、2、1，歪了，哎，摁到上波，全部人摁到上波，G 8回来，G 8跟 ADD 回来，奶妈换好没？好，换好了，全部人 SE 准备接，还没。你上没有。那不上坡啊？不是那个 KOP， 你打落边，别打正面，你打落边的单点。全人崩上来了，准备啊！前面小心！失落了。自己低门关掉，先往把。还有，全部人找到往 N1 走，往 N1 走，你们往一个面向去站，你们往 N1 去站，你们别散开来站，往 N1 去站。看我准备3、2、1点上。监视很慢呀，监视快点啊，监视。哥，求你了哥。N 非常正。AC 准备隔墙接G 8，别被 fake 了，G 8稳着点，全部人等一下对面要打 NE，全部人我再讲一次往 NE 站 ，KOP 你也一样往 NE 站，哎呦，为什么要绑住啊？没有意义啊，你懂吗？没有意义，脸上准备3、2、1脸上，脸上先杀了，NE 走，全部 NE 再拉出去，NE 拉，别让坦克进来，别让坦克拱进来，基石我再讲一次，好敲这个基石好敲，可以贴着墙敲好吧，你看已经有人提早进来了。所以你要更早敲一点，N1 走好，奶妈弹1好啊，但是要被一起打了，前点接啊，接09好 ，APP 跟09上位一起，G 8也上位一起，好，5秒走，3个人站在一起，你看就说了，1分走，对的，再说一次 NW 的下来行不行？那个拳道他妈的，你那个臭逼拳道 KOP， 我他妈的等下把那个拳道踢了，看这个数人，等 ，AC 再走，来等，脸上正手准备3、2、1脸上 ，AC 走。点一下这个数人啊 ！AC 走，全部 AC 走，全认。今天准备接啊，丁满好，他要死了，杀一点 ，AC 走 ，S，全部 S，走 S， 打前点，要打前点，全部看好前点，啊，前点会被开，啊，没死，有人闪走了，好，等 S 贴 S 走，别贴1分走，贴 S 走，贴 SE， 别拉到怪 SE 下来，点一下脸上的矿兵，拜托他妈点一下脸上的怪，等一下妈把人敲走了，我跟你讲，脸上的怪点一下，点一下，你妈别走了，脸上怪点了。全部人看到我，看到 NW 接人，为什么又有牵线啊？走到我脸上啊，走到我看脸上啊，别急啊，等他跳进来，全部人等 ，S 看脸上，3、2、1脸上 ，SE 走，全部 S 走，为什么前脸被开啊？蟹黄堡 KOP 你走到哪里去啊？脸上前任我推走，没事，哎推不到，没有敌门 ，SE 走，全部 S 没敌门了 ，S 过口啊，快点过啊，有口子快点过啊，有口子我没事敌门，啊 SE 走。啊 ，hold 着口子，全部人按那个敲基石，把人不要让坦克过来，要不没有好了，全部人等我卷回来，捞回来，准备3、2、1 ，AC 走，全部人 AC 走，推风墙 ，AC 走，对面要压过来啊，要压口子啊，全部人压过来 ，S 走啊，全部人 S 走啊，别过来，KOP 打脸上的，别硬打口好不好？打了脸上停药，全部人停药，打了大的超大 S 走315。S 走，喂 ，S 不走，你们秒不到坦克就别打。S 不走，全部看脸上的这个坦克，准备3、2、1脸上，秒不掉嘛？你看秒不掉 ，NW 上坡，全部 NW 上坡。好，没事，不要上坡 ，S 不走，没事 ，S 不走。吴昕，他妈的，你要喝个鸡巴呢 ？W 走，好躲 ，W 走，拿一下吴昕，要被斩死了。好，死了，别去追他，我跟你们讲，别去追他，你们在干嘛啊？哎，打了，脸上准备3、2、10停结束，准备3、2、1 ，NE 走，全部 N 不让走 ，NE 贴墙 ，NE 走，勇往进场 ，S 打了，现在 S 接没有人接，来换自由位进场啊，自由位要进场，全部 N 方向走 ，NE 走 ，NE 走 ，NE 走，哎，N 走。还是 N1 在走，我5秒，来抓这，顶满啊！不敢，你看走了，没事，来看脸上输人准备，全部人来，我他妈的 JPCD， 我操你妈 KOP 你的奶妈，
来，前面看树人啊，准备3、2、1，现在直接打。能死吗？点掉，前面我往 N 转，点掉他，把他杀了，有把他杀了 ，S 接把他杀了。为什么坚持这时候才交 CD 啊？外 S 走，对吧？听我讲，外 S 走，你看外 S 走，有上坡的，上坡路段往外 S 贴，好不好？往外 S 贴，往外 N 方向的下来外 S，好，接着领地 NW 走，走。别急，等坚持多久？我应该要等坚持。他们要打，前点太前了，来等雍王来，没事，打前点接 S 接。为什么他妈的接 ADD 接 DD 个？他妈为什么不奶 DD 个？为什么奶我身上啊？全部 N 一前点，别急，等他跳。抓着，不打不交一吗？你们这群臭逼，真的外子走，哎，外子走，爪子要等啊，外子走啊，全部外子在走啊。外子在走啊，雍王啊，来爪子啊，我会弹走啊，爪子我弹走，爪子没事，好，还是陈树消了，外子走，贴着墙 S 接敌门被 fake 了，真出，哎，全部人看到我 N 分的前点 ，N 分锁魂，准备5、4、3、2、1，现在，这都死不了，哎，裂开，外子在走，QP，哎，我雍王啊，雍王弹一，外子用 S，哎错，外子走，第一门要留给那个。没有，没事，假的 ，S 走，贴着 S 走，再不走，贴着 S 走，S 走，前点准备接，看前点，有 CD 看前点，全部看脸上坦克，等丁锤结束，他们等，别急打了，我要死了，好走。他们开始没事，过不去啊，没事，顶药，哎呦，不顶药。来，全部人不要打人了，N1来，全部人 N1过图，交血过图，奶人就好，斗神不要1啊，来过图，没事，过图就行。我捞回来，准备3、2、1，那不走，全部人那不走，吹风墙，全部人贴前点，看好，准备顶药，看我准备顶药，那不走，看我准备顶药，要打，现在，顶药，敌门，接了，接好 ，KOP 等你打 KOP。哎，自己走，我顶 ，KOP 进去走机会 ，KOP 走，技能4秒技能4秒2秒，好了，回头 NW 看外子的前点，那等走到外子，等你们走到外子，对面要打，对面要走身啊，对面要走，哎，全部看 N1口子，准备5、4、3、2、1，现在。城堡头，烟雾头，回来，N1走一点，过口，没事过口我会压，N1走，全部 N1走，留人，坦克留人，老 K 留人，N1走。好，对面要反打口子，来看3万跟 HG 拜拜。好，全部看脸上坦克，先让踢回去能吗？没有，全部走出来，坦克留人，N1走出来，走 N1实停位置，全部实停位置，交血出来，准备5、4、3、2、1，现在。走出来打，全部走出来。你后面来了一坨，你 SW 来了一坨。SW 走，全部 SW 回头，早一点喊。你后面来了一坨，打了。SW 走，NE 前点被打，哎，光，哎，就这样。W 走呀，全部人找到我呀，喂 ，SW 走啊，走回去啊。为什么你们刚刚不跟我呀？为什么你们不跟我走下去口子？SW 走上去，全部人不走上来都要死。我跟你讲，不走上来都要死，你们都是傻逼。上来。别跟小明了 ，PS 10半队回法师脚下，全部人回法师脚下，接啊不接小明他们。老 K 也讲话啊，防 NE 还是防 S 啊？为什么3万不讲话？为什么78不讲话？为什么09不讲话？我看一吧，我看一。好了，等吧。我边吃饭。盾标，我看着盾标这边我看。多久捋过来就多久打。盾标随时会换的。他不知道你们为什么啊 ？SW 为什么不走在 NE 啊？这么对。你们 SW 的都是多将的好吧？为什么你们 SW 的可以放生你们 NE 的队友啊？你们在害 NE 的队友死啊！你们 SW 的那群人都该死好吧？都该死。他们打起来，可能。只能说都该死。找到我，小明在打什么呀？NE 走吧。不是，不要理小明他们好吧？我们打我们自己的，小明他们脱离我们的队伍，别管他。
光是挂脱离队伍，喷他奇怪。他们在为什么 W 你们跟随可以那么烂啊？N 方向那个火鸟跟 N 方向那个奶妈，还有 N 方向那个锁魂，把他妈当公式化的，我不知道。他们的一方向不上。KOP 我不知道你的队伍到底在干嘛，你的队伍他妈跟随。这看你啊，拿了。小心啊！我知道呀，这种话没必要讲啊。等啊，哎，这不对啊。这里有被封，快走！回来。OK，NE 要抽你，来前点09死了，没有人接09了 ，OK， 接速太慢了，你接速都没要放的，找到我，全部人找到我 ，N 方向站，不要给 S 的打好不好 ？N 方向站不要给 S 的打，我们是给那个吕沃的打，往我的 N 方向站 ，S 海哥在跟 KOP，我要把你踢出工会了。之前我有没有踢人权限？为什么我没有踢人权限？把踢人权限给我。找我，绑架就好，绑架，为什么绑架？喂，来准备，全部人3、2、1。上坡，全部人上坡，小心 SE。那不走，有刚打了，接 ，OK 要死 ，OK， 哎 N 分的走，小心有冲挂。不要走，全部 N 不要走 ，A 招不要打 ，A 招不要打 ，A 走 ，A 招不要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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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A 招不接节点 ，A 招不接节点，全部人看到我，看我脸上，别急，看我脸上，准备3、2、1，要被包了，N 过来了 ，SE 上坡啊！哎呦，外子走也没问题啊，外子走，外子下坡，N 要接，哎，对面 N 打了，接我，我要死。S 要接 S 要防，你们屁股要死，屁股要炸了 ，S 要打 S 要，外子走。屁股那里在 E， 不是 N1 要来 S1 穿上坡或者 NW 下口都可以，好吧？但要接前点来找我。为什么你们现在往坡下站啊？你们现在站坡下的都看不到我，你们到底在慌什么呀？都碰不到的。N 方向走，全部 N 方向走。可以不要让小明他妈过来给我加底吗？他妈那群臭逼他妈！你 S1 被绕屁股了。NW 走呀 ，NW 走了，我靠 NW，S 要卷你妈！哎，他妈无锡，你为什么要兵波进攻 ？N 要打，你们 N 方向走，全部人来看我卷回来，准备3、2、1，把这杀了，点了。我帮 S 点。 N 方向站，N 方向，A 方向走，N 方向站，1方向走，N 方向站，1方向走。前点准备接 SE 走，这水有点危险啊，要勾前点会死。8秒。在 S 走，来全部 S 冰波 S 方向大空点，准备5、4、3、2、SE 接打。波呢？NE 走。W 要打。NE 走。对不起。打空了。前点接。全部人找到我 SE 走。小心隔墙。SE 走 SE 走 ，SW 走 ，N 方向上坡 ，NW 上坡，不能交协上坡，打了。没了，被抓尸体了。跑，不是你们跟我站干嘛呀？哎呦，你们老跟联盟走干嘛呀？我想不通啊！跟扣了2个屏。这里，脸上了，脸上，准备，脸上，3、2、1。干嘛？你要打不了抓呀 OK，别，不急。到了，他下马了。下马了。OK，小心啊，别急啊，不急啊，他们要打了，等他打，砍一波，我没 CD 了，等，不急，等，上开，稍微上，水晶剑进场，上开，有 C， 李玉斧报一下 CD 过，等，接，SE 留下 SE 准备，3、2、1，小心 W 打了。三方 OK， 三方往 N1 走，往 N1 走，慢慢讲，往 N1 走，往 N1 走 ，N1，哇，来到啊，N1，给我 CD， 往 N1 走 ，N1， S 有的很紧 ，N1，李玉斧有吗 ？N1，OK， 5秒 ，OK， 等，好了，准备一脚，3、2、1 ，OK， 继续往 N1 走，往 N1 上，往 N1 上 ，OK， 往 N1 上 ，N1，
N1，点一下身边的人，点一下身边的人。OK， 往一上，往 S 走，往 S 走。利物浦给我 CT，要顶药，你们这波准备啊。 5秒5秒。往 S 5秒走点。好了，脸上，准备3、2、1，就脸上，直接打。往 S1 走 ，S1，往 S1 走，交防 ，S1 走 ，S1 走。S1，好 ，S1 hold 着 ，hold 着，往 N 走，往 N 走，利物浦，往 N 走5秒4秒。 ，OK， 等需要往 W 走点，W 走点 ，W 准备3、2、1，小心，我靠！往 N1 走，没办法，往 1 走，先拉出，往 N 走，往 N 走。他俩几针啊？接一下娃娃 ，OK， 往 S 走，走进去，顶药混在里面，有吗？ 2秒，好了。两个顶药，原地3、2、1。OK， 上盖，他们要打了，准备，上盖要打，上盖，往 S1 走点。亚麻有没有回蓝头丢一个？ OK， 往 S1 走，利物浦有吗？上盖，3秒吗？看一脚，准备，要接，一脚脸上3、2、1，伤害啊！往 SW 走，往 SW 靠点，往 SW 走，靠点，你要 SW 上盖，往 SW 上盖，有电头交一下，电头交一下，他们要打，别扎队，啊，别扎队，我还有 DPS 吗？有可以追了。不急，来回头打一波，准备3、2、1。娃娃，你那边还好吗？哦，快溜！往 W 走，往 W 走，快溜！往 W 走，接一下娃娃，往 W 走，OK， 没打死没打死，往一走，娃娃，我跟你，娃娃，能不能？你要一起合着打。一脚你等我5秒。 OK， 5秒。等，看我原地的，来5秒，等，一脚，准备3、2、1，就脸上，哇靠，拿我一声啊！好，感谢。上开，慢点，往 W 走，交斜走，有斜就交斜走，走，先走，跑，先跑，没伤害了，跑，有 GG 的吗？接前面，打完了。打完往一走，往一走，他妈的，往一走，等，打，小心，看我脸上的，一脚脸上的，3、2、1，好，你过来啊，快点啊！上盖，上，要顶药，现在才有，等，顶药，